也是受到马娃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，各地也传出了零星的灾情。今天下午，在高雄前镇区的瑞祥国小，就有一棵大树不敌风雨，应声倒下。不过所幸当时已经是放学时间了，所以没有人员受伤。而另外还有在高雄的鼓山区，马路上的人孔盖是因为不明原因整个喷飞，还波及到了一辆白车，所幸也没有造成人受伤。惊险画面现在曝光了。 哐啷一声，人孔盖从大马路上喷起，白色气体不断冒出，几公斤重的人孔盖瞬间弹起，倒在大马路上。事发当时，车子来来往往，刚好有一台白色汽车从旁经过，遭受波及，右后车轮瞬间腾空。 事发31号下午3点半左右，在高雄鼓山区，当时正下着雨，员警正在执勤，却发现路面的人孔盖冒出阵阵白烟。过没多久，整个喷飞，一辆白车底盘刚好被炸到，浓浓沼气味扑鼻而来，员警赶紧通报消防人员。该部车辆未停下及驶离，经检测未发现有害气体。人孔盖怎么突然炸开？详细原因还要再厘清。另外，在高雄前镇瑞祥国小，则发生大树倒塌意外。 一棵大树横躺在校园内，树枝树叶掉满地。所幸意外发生时已经放学，没有造成人员受伤。校方随后也派人前往善后。所以现在就是要再处理。不排除是受到马洼台风强劲风势影响，高雄传出零星灾情，还好没酿成严重伤亡，虚惊一场。记者高雄综合报道。